自9月13日香港证监会指出，虚拟资产交易平台 SPAC 有可疑之处后， SPAC 事件持续发酵，每日都有更多人协助调查，但公司究竟是谁开设，幕后主脑是谁，依然未知。而 SPAC 看似仍在运作，还有税用户兑换新产品，以进行二次诈骗， SPAC 不排除是一单庞氏骗局。而什么是庞氏骗局呢？庞氏骗局靠新钱还旧钱，庞氏骗局 Ponzi Scheme 是用 Charles Ponzi 的名去取名的金融骗局称号。在1919年，他在美国设计了一个投资计划，并宣称购买欧洲的国际回信邮票券，再转卖回美国便可以赚钱，而且更表示投资在45天之内都可以获得 50% 的回报。另外，为了骗人入局，就开设店铺，聘用代理商，而且很重要的是，于指定时间内给最初的一批投资者取得承诺的回报，以提高计划的可信度，从而吸引更多新受害者入局。不过，实际上计划的运作是利用后期加入的人的钱去支付前期参与者的回报，这是庞氏骗局的本质。所以，如果新人投入的资金不足的话，就不能够支付所谓的回报，骗局就会爆破。SPAC 从2021年开始宣传铺天盖地，到去年8月就发行自家平台币 JPC， 并要看 KOR 游说受害人购买集体公质押，而等质押到期可获高回报。然而 JPC 与比特币等主流加密货币不同，它无法在其他平台交易，流动性较低，所以如何提供到高回报成立，整个操作是一个复杂的概念，让人难以摸清它的实际运作。时间到了2023年9月13日， SPAC 突然无法提取资金，SPAC 将提款额度最高限制1000美元 T 美元稳定币，同时提币手续费改至999美元 T， 及散户最多仅能出金1美元。证监会回复传媒查询时表示会转介警方跟进。而成为 SPAC 合作伙伴的网红邻座极币少爷黄征杰迅速发文割席。两天后，即2023年9月15日 SPAC 与证监会发生罗生门事件。 SPAC 于14日发声明，鉴于平台趋势乎证监会所发出的声明，平台已经就此成立专案小组，成员将由专业的法律界人士、金融界所组成，并商讨未来的发展方向以进行调整，并等待证监会回复进一步的指引。不过，证监会回应查询时称，自证监会于9月13日就 SPAC 发出警告声明以来， SPAC 从未与证监会接触。由于事件可能涉及欺诈，证监会已向警方转介案件。到了9月18日上午9点30分，SPAC 宣布将在凌晨0时下架理财页面的所有交易，届时用户将无法进行任何新的理财订单，而旧有进行中的理财订单会维持至产品结束的日期以领取收益。随即 SPAC 事件正式被警方列为怀疑诈骗案。上午10点30分，警方拘捕网络 KOL 邻座。警务处处长萧哲仪表示，警方接获证监会转介，指 SPAC 怀疑涉及诈骗，共接获至少83人报案，涉款约3400万元，案件由警方商业罪案调查科跟进。下午12点20分，有立法会议员接获约30名投资者求助，估计合共涉款逾元。下午3点40分，另一名涉嫌经营加密货币找换店的网络 KOL 陈怡疑似案被捕。另有警员到了从未 SPAC 宣传的 KOL 东莞创办人蔡晓东位于监理地层办公室调查。晚上8点正， SPAC 发表声明，指政府宣布未来发展 Web 3.0 项目时，平台一直与香港证券及期货事务监察委员会保持沟通，但证监会却并未实践承诺，对 SPAC 却不断施以不公平的对待。证监会发表一份针对 SPAC 的声明后，导致平台所合作的第三方肇事商恶意锁定资金，并出现经营困难的情况，而平台亦曾向证监会索取指引，但证监会则回复指已交由警方处理。到了2023年9月19日上午9点52分，行政长官李家超出席行会前见记者时，很关注虚拟资产交易平台 SPAC 的案件，警方已做出拘捕行动。同日的下午4点39分，商业罪案调查科在9月18日成功捣破一个虚拟资产交易平台相关的诈骗集团，检获约800万元现金以及与 SPAC 相关的文件等，并成功冻结银行结余1500万元及三个市值约4400万元的物业。行动中一共拘捕了8人，当中包括4男4女，年龄由22岁至52岁，因涉嫌串谋诈骗被捕。调查仍在进行中，不排除会有更多人被捕。商业罪案调查科高级警司孔庆勋表示，以报案人士中，涉款最多的投资者入金额达4000万元，
他去 Zzpix 利用广告、社交媒体、场外找换店、KOL 宣传，以推广平台服务，声称低风险高回报。而案中受骗市民不少都欠缺虚拟货币投资经验，形容 Zzpix 所宣称的回报好得难以置信。而部分苦主更将加密资产的私钥交予 Zzpix。截至9月28日，虚拟资交易平台 Zzpix 涉嫌诈骗案，再多3人被捕，至今共15人被捕。消息指被捕人士包括场外找换店 Uniqlo 的女员工，活跃于社交平台的 KOL 香香，以及另场外找换店 Lupin 的23岁男负责人。警方表示，至今共接获2407名受害人报案，涉及金额约14.99亿元，不排除更多人被捕，会继续联络涉案人士提供资料协助调查。对于今次 Zzpix 风波，有民众分析 Zzpix 调整的出金策略很聪明，表示 Zzpix 没有因出事而倒闭，反而是调整999手续费。相信心急也怕死的散户会因担心 Zzpix 可能倒闭，就算要999手续费也要出金，而 Zzpix 在逐步调低手续费的策略，令苦主忍不住会想此时离场。网民就指 Zzpix 昂贵的手续费，其实慢慢令到 Zzpix 解决到资金流动问题，同时说如果银行可以学到，银行根本不会有挤提的情况发生。不少网民都认同骗案关键不是可以骗到多少，最成功的骗案是骗完人可以全身而退，没人知道公司究竟是谁开设，幕后主脑是谁。 Zzpix 可以说是香港史堪称最成功的骗局例子。金融骗局虽然经常发生，但包装都是保证高回报，并且利用的都是人的贪婪，因此如果听到有高保证回报的话，就要提高戒心，以免堕入另一个庞氏骗局。